彤姐姐，你说什么啊？我说冬天就是好热啊，我才出去一下下哎，外面热死我了啦！点点，那我们还要出去玩吗？不知道哎。你们要出去玩啊？那很好啊，今天是后天，很适合出去外面玩哦。今天是后天，彤彤姐姐你在讲什么？后天就是好天气。对啊，我们本来想趁后天去公园玩，可是外面这么热的话，没关系，你们可以晚一点再出去啊。现在外面日头冻烂，可是晚一点就会好多喽。日头冻烂是太阳很大的意思吗？小蜜好聪明哦。日头冻烂，那等一下我要擦很多防晒乳，才不会晒黑哦。可是点点，你本来就是黑的啊。对呀。冬天好热，冬天好热，冬天好热。日头冻烂，大太阳。日头冻烂，大太阳。日头冻烂，大太阳。冬天外面日头冻烂，冬天哦。彤彤姐姐，这里有水，给你喝。谢谢点点。可是还是冬天。那我帮你扇扇风。好贴心的点点，俺自塞。后天好天气，后天好天气，后天好天气。哇，点点看起来心情很好哦。今天是后天，我等会要出去玩。后天出去玩，我也要去。好啊。日头冻烂，冬天后天。3句客家话你学起来了吗？哈库啦啦，我们下次再见。张磊